师傅，下一个问题，佛经上讲不可少善根福德因缘，彼生不得生彼国。请问师傅，有些人靠别人超出六道，这些人是不是前世善根福报因缘非常好，决定了他才有超出六道的机会？对呀、啊，是这样吗？你想想看，他的家属帮他念小房子的话，是不是他对对对是不是他有福报啊，有善根啊？对对对对对。否则他的对对对对否则他的孩子怎么会念经啊？怎么会帮他超度啊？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好啦。哦。哦。那是我们怎样在修行过程中积蓄资粮，修不上去也能被超度呢？修不上去也能被超度，这要看你自己的善德了。比方说你在精力花在孩子身上很多，那孩子会帮你超度、但是孩子的超度也最多能帮你超度到天上。天上。他帮你超度不了到西方极乐世界的呀。那你除非在人间那个时候一走就到直接到西方极乐世界。对对对。或者直接到四圣道。明白吗？哦。那师傅靠超度和自己修上去，是否也是因缘决定的呢？那这个要看的，有因缘、有果报，都有。你这孩子身上付出多了，孩子最后帮你忙，把你超上去了。你在自己身上付出多了，你学小乘佛法，自己守戒律，最后你上去了。那你说靠自己好还是靠别人好了？靠自己，靠自己啊！小乘佛法也是个大法呀。啊，对不对啊？哦，厉害，明白了，明白了，明白，哦，明白了，谢谢师父慈悲。